大家好，我是蔡耀达，佑成中西医联合诊所院长。我们今天是要看什么？我们今天要来看一个经典的韩剧《机智机智我没听过。机智医生的生活》，而且里面的人蛮帅的。엄마 전기 또 나갔어요. 你说很帅的是他吗？ 빨리 오세요. 当然，你这样害我不知道怎么说。 고맙습니다. 일단 임시로 작업은 해드릴 텐데 또 나가면 그때 큰절 부르세요. 예. 아저씨 조심하세요. 아저씨 두꺼비 좀 내리고 하세요. 장갑도 안 끼고 그렇게 만지면 감전되는데. 哦，预言家哎。 119. 괜찮으세요? 哎呦，他动作超标准哎。 여보세요? 여기 조방동. 他第一个有先交代人家说要叫救护车，然后第二个马上去看他叫不叫得醒， 튀김 드세요? 然后昏倒了。 我还记得你说要压很大力，对，要压很大力。 환자분. 환자분 여기 어딘지 아시겠어요? 7분 전에 감전사고 있었고 오른손에 경미한 화상 있어요. CPR 2분 시행했고 하트 펑션은 돌아. 他交代好清楚哦。 의사세요? 네. 哎、他这个摔下来晕倒是怎样？就是他是先摔了再晕，还是先晕了再摔？他这个是先摔下来，然后后来才晕倒。它里面其实那个细节刻画很清楚，但他摔啊还有晕倒其实是独立两件事情。他摔下去是因为他肌肉强直，然后和大脑失去一个控制平衡的能力。那晕倒是因为他脑部缺氧。我们维持身体平衡是靠大脑发送一个微弱的生物电讯号去调节肌肉。那家用的交流电压是这些电讯号的几万倍哦，所以一触电，那强大电流它瞬间盖过这些电讯号，大脑的控制权会直接被秒杀，导致全身肌肉瞬间强直性收缩，那整个人僵硬，会失去平衡的作用。那触电的同时会造成 VF 心室颤动哦，造成那个心脏它没有办法有效打血。那大脑大概在5到10秒以后，它缺氧，然后失去意识。啊，前面说哈皮肤有烫伤，哈，所以有烫伤是代表那个电的强度很强。不一定。然后有时候甚至刚好是相反，那个烫伤它深浅看的是电阻哦，所以如果你皮肤太干燥，然后电阻高的时候，它电会卡在表皮啊，转成热能，然后就会造成严重烫伤。那如果患者他有流汗，然后皮肤潮湿，然后电阻低，那电流反而会直接穿过表皮，然后进入身体内部哦，所以外面看起来没有什么烫伤，但是内部的器官啊，还有心脏，它其实承受大量电流。那里面动作正确吗？非常非常正确。他那时候在确认意识的同时，哦，他手指是直接压在脖子颈动脉上。那对专业医疗人员来说，10秒内你要确认脉搏是一个标准的动作。那最细致是他固定头部的方法哦，他不是用平常的那个压额抬下巴，他是用双手然后托住下颚骨，然后往上推，这叫推二法。因为这个患者他是从高处摔下来哦，所以我们必须要当做他有颈椎损伤的一个可能，用推二法才不会在畅通呼吸道的时候啊，对颈椎造成2次伤害。如果真的遇到人家昏倒的话，那个去摸一下那个颈动脉，如果没有脉搏的话，就代表他那个心脏已经停止。那为什么他要把衣服掀起来？把上衣掀开，这是一个非常专业的细节。隔着衣服啊，它压胸会减弱力道。高品质的 CPR， 它压的那个深度大概5到6公分，而且如果你不拉开衣服啊，你看不到正确的压胸位置。哦，那如果万一压偏，那去压断肋骨或是那个胸骨会刺伤内脏，然后触电引发的心室颤动，它必须要靠电击来处理，所以他提早把衣服拉开，救护人员到现场，他可以把 AED 的贴片在第一时间就贴上皮肤，避免说急救中断。 대성병원에서는 장중첩증을 수술을 안 하고 시술로 치료한다고 하더라고요. 아까도 말씀드렸지만 빛나 경우엔 괴사가 진행. 这个蛮帅的，你是说这一个吗？ 蛮帅的啊。这蛮帅。 확실한 거죠, 선생님? 수술해도 되는 거죠? 수술해도 되는 게 아니라 수술하셔야 됩니다. 그래도 인터넷에서 보니까 수술하면 애기가 안 자란다고 그런 건 믿지 마시고요. 这是你的日常。 빨리 원고 수술부터 하세요. 这还蛮正常的，在医院很多患者会询问的。 믿고 저희 빛나 대성병원에서는 那简单来说啊，那个肠套叠它就是一节肠子，然后掉进另外一节肠子里面，就像是那个伸缩望远镜一样。那前段的肠子它滑进了后段的肠子里面，然后它卡住卡死。所以肠套叠它大部分一开始是不严重，但拖久了会变得非常严重，因为肠子套住以后，里面的血管它会被勒紧，那久了以后肠子就会缺血，然后发黑，甚至坏死破裂。一旦肠子破掉啊，细菌跑进腹腔，就会引发严重的败血症。
那肠套叠通常发生在6个月到2岁的婴幼儿身上，只要出现规律哭闹一阵，然后又好了，隔10几分钟又大哭，这种间歇性肚子痛，那我们就要高度怀疑说他有肠套叠。我们要怎么知道就是肠道叠要不要开刀？那你主要看他有没有严重的并发症，然后还有说有没有办法去成功灌肠。那如果小朋友他没有腹膜炎或休克，那通常是不一定要先开刀，一般会先尝试说用空气灌肠，利用气体的压力把套进去的肠子那样慢慢推回去。那成功率是有80%以上。但如果超音波已经看到穿孔，或是肚子摸起来僵硬，就绝对不能勉强硬灌，那就可能要开刀，因为快烂掉的肠子非常脆弱。这时候如果用气压，然后去硬推，它会直接在腹腔里面爆开。那这个开刀是会影响小孩身高吗？不会，好不好？这不可能的。长高它是生长板的问题，那就算真的需要开刀去切掉一小段那个坏死的肠子，那剩下长度是绝对足够吸收营养的。那除非是运气真的很不好，大部分的小肠都被切掉，那变成那个短肠症候群，那才有可能造成长期严重营养不良，然后去影響到发育。둘 다 처자느라 환자 얼굴도 안 보고 헤어지를 줬지. 니들이 뭔데 환자 어쩔 수도 없이 오더를 해. 아주 명의들 나네 명의. 의사 하기 싫으면 빨리 얘기해. 나 시간 낭비 시키지 말고. 어? 你有被这样凶过吗？这很正常啊，在医院都是直接这样讲话。哎呦，超细节的，就是要去看患者的时候，其实门口也会有，就是那个在病房门口也会有。station 的时候，我们可能就会消毒一下；进病房的时候，也会先消毒一下。 에코모 달고 있었는데 환자 풀모너리 이대마 是酒精吗？ 对， 에코 봤는데 它是含有酒精的干洗手，它有一点那个胶状，有一点水状。 심장 거의 안 됩니다. 은하 어제까지 괜찮았잖아. 에코모 떼고 병실로 올리려던 했는데 보호자는 알고 계셔? 叶克膜。 은하 심장 기능이 더 안 좋아져서 폐부종이 진행되고 있어요. 더 이상 에코모는 안 되겠고 직접적으로 좌심실을 감압하기 위해 인공심장이 더 적절할 것 같아요. 오늘 내일 중으로 수술하셔야 돼요. 어떡해. 선생님 지금 당장 수술비가 없어요. 걱정하지 마세요. 병원에 지원 방법 많으니까 은하 수술 못할 가능성은 없어요. 바로 수술도 가능하고요. 나는 그것 좀 알아봐라. 뭐해? 빨리 전화해. 예, 알겠습니다. 수술도 내가 하고 이것도 내가 하면 넌 여기 왜 있냐? 여보세요? 네, 흉부외과 김준환입니다. 키다리 아저씨 후원 좀 받을 수 있을까요? 잠시만요. 那这个 DCMP 它扩张型的一个心肌病，简单来讲就是说它的心脏肌肉变薄，然后变松，然后所以导致心脏像吹太大的气球一样，整个泄气，然后没力。那正常的心脏就像一个强壮的帮浦，它肌肉是很有弹性，它可以把血液大力挤压到全身。但在这种状态下，心脏会出现心室扩大，还有心肌变薄的一个问题。那当心室整个被扩张之后心脏的容积会变得太大，所以里面的血液它没有办法顺利打出去，同时心肌变薄也会让它失去原本的弹性，变得说没有力气去打血。那这2个问题加在一起，就会导致心脏它在收缩的时候是根本挤不出血，那让全身各个器官会严重缺氧，那也就是我们常听到那个心衰竭。叶克膜不就是那个人工的心肺吗？对啊。为什么会不够？叶克膜它不够用，主要会有2个原因。第一个，它只是一个代班的机器，它只有支持的功能，它没有治疗效果。在正常的情况下，我们用叶克膜是会让生病的心脏去休息，那等它自己好起来。可在这个小朋友他接上叶克膜以后，他心脏没有恢复，然后反而恶化，代表说他是没有办法再等。然后而且叶克膜它通常只能撑2到3周，那用久了会有大出血还有严重感染的一个风险所以叶克膜它使用时间它其实是有极限的。另外一个问题是叶克膜打血的方式会让心脏大塞车。叶克膜是把血液逆向灌回主动脉里面所以这时候血管里面它会有一股很强的逆向阻力。DCMP 它的心脏就本来像泄气的气球一样是没力的，那现在外面还有一股很强的水流去顶住这个出口，那所以心脏它是根本没有力气把血推出去，那反而所有的血液会卡在左心室里面，把心脏撑得更大，然后更危险所以简单来讲，叶克膜它只能帮忙撑个几天，如果心脏它不会自己好，然后里面一直是塞车的一个状态，光靠叶克膜是绝对不够，最后还是必须换成专门帮左心室抽血的人工心脏，或直接进行换心手术。就这么小岁数，这种病怎么来？那其实有超过一半的小朋友，他 DCMP 是
完全查不到原因。找得到原因的主要有2个，然后一个是基因遗传，另外一个是病毒感染。那基因突变或遗传是最常见的原因，这种情况会导致心脏肌肉的纤维它没有办法正常生长。那因为心脏它不断跳动，心肌它就越撑越薄，然后越变越松，最后导致心脏扩大。另外一个是心肌炎的后遗症，小朋友得了流感病毒，然后或肠病毒，有时候这些病毒它会随着血液去侵袭心脏，然后引发严重的急性心肌炎。那最后它那个病毒啊，虽然说被消灭，但受过伤的那个心肌细胞它会留下疤痕，然后失去弹性，然后慢慢就会变成扩张型的那个心肌病。人工心脏会很贵吗？就台湾有给付吗？我不知道我查一下。我看了一下，他说大概要400多万，它是光器材400多万，不包含手术啊、住院那一些。人工心脏它在某些条件下它是可以全额给付啦，不过这也代表说它是没有办法说全部都可以给付。所以如果说真的不符合条件，真的要去医院社工室找人帮忙。对啊，真的好两难。器官移植真的很难，真的很难。不过它拍起来就比那个匹兹堡温和匹兹堡让你压力很大，没有，它拍比较温和。肝脏移植它是非常非常难做，它算是外科手术它的圣母峰嘛。